毫无任何征兆的，我在回房间洗澡的路上，突然就回想起我之前所有的也不是所有啦，就是大部分约会的男生，然后回想起他们对我的反馈。因为众所周知，我是绝对不会主动去告知对方我的性别的，因为不论是基于我个人的自私主义，还是基于不给他人添麻烦的这个想法，告诉对方我的性别都会造成很多不必要的麻烦。因为我和对方出去约会，我们的流程无一例外就是出去吃东西，然后出去逛逛商场啊，或者去买点什么东西。我是不会去喝酒的，所以不存在什么酒后乱性的行为。然后因为我本身是男性，我也不会在约会之后给他们什么肉体上的反馈。毕竟在约会的前期，我不会跟他承诺任何事情，比如说哎呀你今天请我吃饭，然后我给你亲一口之类的，我不会承诺这些事情。所以但凡你抱着这种想法跟我约会，那你就请跟我提前讲，我会视情况答应或者拒绝你。但是只要你不讲，我就默认没有。你们不要说我耍小聪明怎样的，我觉得这就是个契约精神。你有什么想做的，事先跟我讲明白，我不会觉得你在那个耍猥亵或者是起色心，我都觉得你只在跟我商量而已，我都会接纳，而且我会用心的听取你的意见，然后给你答复。我觉得这只是一种契约精神。但凡你不提前跟我明讲，那么我就当你没有。因为我这个人是个死脑筋，我这个直肠子，你说什么我就你说什么我就信什么，你懂吗？比如说在吵架的时候，你说什么我要操你妈，我就觉得哎，我妈年纪一大把了，你 Are you sure？ 你们懂吗？我的脑回路是这样子的，我甚至还会替我妈谢谢你，说天哪，在天保佑啊！我妈大把年纪，还有人看得上她。我的思路是这样子的，所以你们不要觉得理解不了我的逻辑，然后就开始喷我。我只能说我们的思维不是一个维度上的，好不好？我们聊不来。然后这个扯远了，我先说，在众多跟我约会的男生中，后面他们如果想要跟我有进一步的交往，就说哎呀，我爱上你了，我可不可以跟你发生点什么，或者是我们能不能确立那个关系，开始认真的谈场恋爱。这种时候我就会跟他坦白说，可以是可以，但是我要先跟你坦白一些事情，然后就跟他说，哎呀，其实我是男生，爸爸。这时候大多数他们基本上都会拒绝的，因为毕竟第一他们无法接受这件事情，第二他们仍然不相信我是男的，他们觉得我在拒绝他们，你们懂吗？他们会觉得你只是在拒绝我，然后你想出个什么理由了，随便编了一个理由。基本上都是这几种情况，偶尔会有那么一两例他们接受了这个现状，但是基本上这种情况下肯定是我本人就在他面前，然后我让他亲眼的摸我的喉结，然后看我的喉结，我甚至会让他摸我的胸。这时候他们才会确认说，哦 ，Oh my God， 你是男的。这种时候，因为我实在是太漂亮了，我知道我现在很谨慎的讲这种话，我以防有些杠精在杠我，但是我还是不得不说，因为我实在是我不论是站在女装大佬，甚至是站在顺性别女生的立场上，我都是绝对意义上的美丽、时髦、有气质，以及有内涵。所以他们即使知道我是男的，他们也不会对我破口大骂。只有那一例，就是我之前视频讲的那个，就是喝了酒有点那个火气有点大的那种人。但是大部分不是大部分，就除了那个人之外，基本上对我都是非常的绅士有礼貌的。他们在事后都会跟我说，但是我跟你聊天，我觉得好舒服哦，如沐春风，这是跟其他女生聊天从来没有的感觉。当然，不光是我坦白了性别的那些男生，包括在不明所以的情况下跟我约会的其他男生，都会跟我说，我觉得你好特别哦，你跟我碰到的其他的女生，因为有些男的你一看就知道他是那种海王的类型，约会太多女生了，而且他也不吝啬花钱。这种男的，他们碰到的女的绝对比我碰到的男的多得多得多。然后他们给我的反馈无一例外就是，我觉得跟你聊天好舒服哦，感觉有一种上头的感觉，越聊越上头，越聊越上头。他们在给我阐述这个想法的时候，他们的脸会慢慢的逼近，你们懂吗？就是做事想要开始吻你的那种感觉，可能在他们的那个想象中，当下气氛已经够了，然后可能他们觉得我是在给他们释放一个信号，然后他们就开始过来，然后就抵住他们，就会说，因为我是顶级的。你们懂吗？因为我是顶级这种话，基本上都是在这种情况下丢出去给他们。我就会说，哎，你会觉得上头，那是因为我是顶级的。不光是你，但凡在我对面的任意一位男性，他们都会很上头，好吗？我都会这样跟他们好好的解释，然后让他们知道哦，我散发魅力是一件无意识的事情，是一件下意识的事情。你只是碰巧被我的魅力俘虏了，这不代表什么。当然，我这个视频主要想聊的就是，我发现很多男生，尤其是那种追求灵魂的那种男生，追求内涵的那种男生，他们在追求的伴侣吧，他们关注的那种内涵，比如说我想要对方是什么样的性格，我想要对方是什么样的谈吐，他们好像比起女生，他们更喜欢思维中带有一点理性的男生。因为我也没有办法把我的思维归到纯男性思维，我觉得按百分比来说吧，我应该是
50%的男加50%的女，你们懂吗？就是我绝对不是纯男生意义上的纯爷们思维，我有很多我很讨厌那种纯爷们的思维，当然我也绝对不是纯女性思维，因为我之前兼职还有工作的时候，我公司的那些女生。我全都聊不来，就是我可以假借着女生的外貌，然后享受的一些女性福利去跟她们打闹在一起，但是真正触发到利益的事情的时候，很多女生，我不说全部，大部分女生那种小女生的思维、小女生的格局就会立刻显现出来，然后我就会理性的跟她们分析，鲜有女生能够听得懂我的想法，她们只会觉得啊，为什么？可是我们女孩子就是怎样怎样怎样。你们懂吗？就是有时候你跟他们聊天会觉得很累，但是你跟男生聊天你也会觉得很累，所以我觉得我的思维并不是那种完全的归到男或者女上面，我觉得我是中间的，就是说难听点就是人妖的思维，我觉得我是第三性别的那种思维，你们懂吗？然后喜欢跟我聊天的男生一定都是喜欢我这种思维的，那么以此类推，那我在想我们第三性的这种思维逻辑是不是其实就是说我们是不是也有我们自己的受众群？因为不光是男生，也有女生跟我聊天之后就觉得哇塞，我好喜欢听你讲话，就有一种莫名的舒服、莫名的爽的感觉。就是即使你讲的是废话，我也爱听。女生也有，只是我不会主动去跟女生约会，所以跟我表露这种想法的女的不多。但是基本上有跟我进行深入交流的女生，都会被我的思路所折服。所以我有时候在想，我们第三性的这种思维逻辑，是不是其实蛮厉害的？你们懂我想要说的吗？然后我衷心的建议所有的直男 gay 双性恋们，你们都可以勇敢的去尝试一下像我们这种跨性别第三性，当然以你们自己的喜好为准，我不强迫你们，我只是说给你们一个出路，反正你们也没有女人爱了，你们何不去另取一个僻静？反正说白了你们也不一定结婚，只是纯属那种肉体灵魂上的快感的话，有何不可呢？反正现在很多第三性都比女生还要漂亮，当然我也知道很多第三性没那么漂亮，尊重你们好不好？我只是给你们一个建议，绝对千万不要说什么我在带动什么风气啊什么的，好吗？担不起的责任。当然如果实在是找到漂亮的第三性找我也 OK， 好不好？男人我不嫌多的，好吗？就这样子，拜拜。